相信老一辈的球迷对于过去职篮球队的洪国相一定不陌生。球团领队林宏道特别带领洪国相重返洪国德林科大，希望将运动精神和教育的理念传承给科大的篮球队。曾经连任中华职业篮球队三连霸的洪国相，在成军30年之后，由球团领队、现今中华奥会主席林宏道领军，重登洪国德林科大体育馆，传承给洪国科大篮球队，象征意义在这里。洪国相过去曾经在中华职篮的年代，被称之为最受欢迎的球队。那到今天为止，虽然事隔20年。洪国科技大学那组了篮球队，同样的也是用洪国相篮球队，那么洪国相的篮球队也可以说是这个火苗重新又在洪国科技大学重新燃起。我们期待我们洪国科大的一个学生在几方面可以来跟洪国相的这些英雄们来学习、来效法的。第一个就是在运动的一个过程当中，他们的一个拼劲、认真、奋斗的一个精神；第二个是他们有良好的一个品德，运动员的一个品德。希望透过这样一个传承，把这些品德、这些运动技能以及这些良好悠久的文化来传承到我们洪国科大，让篮球成为我们洪国科大所有师生共同的一个骄傲。过去职篮第一强棒洪国相回来了，重大意义要将洪国相的运动体育精神传承给年轻的洪国科大篮球队。教练及球员表示，会将洪国叱咤球团的旋风挺进 UBA 大专篮球联赛，再展现洪国相的风华。希望洪国相这些明星球员，然后可以给我们这些球员一些经验的传承，这样子。洪国相之前的球员跟学校老师生一起共同参加这项活动，然后也希望这次活动可以带给我们球队有不一样的东西。校方强调，洪国学生品德要第一，学校筹组篮球队是希望学子们能够养成运动好习惯，更希望洪国相成为最佳运动体育精神的传承和教育的典范。记者黄佑贤，新北市报道。